嗨，朋友们，大家好，在早上、中午、晚上好，这里呢是提阿菲罗。今天呢，我想跟大家去分享三个内容。第一个呢，就是分析一下比特币今天的行情到底怎么回事。第二个呢，回答一个问题：比特币是不是出现了头肩顶形态？这个时候为什么不去做空呢？第三个问题就是，美股是不是到了非常关键的区域？是不是马上就要崩盘了？好吧，那第三个问题我觉得其实非常重要，因为它跟比特币还是有很高的相关联性。好吧，那我们快速的进到比特币的盘面，给大家进行分析。这个呢是比特币的日线图，我们可以看到昨天呢我的标题写的是我不会在这个地方去做空，但是很多人在这个地方就觉得又要做空又要做空，只是谈一下又要去做空，但是你做空你应该选择在高点去做空，而不是选择已经到了一个阻力区去做空。那我们拉一下斐波那契，那么我们看到这个地方是0.618、0.6非常非常关键的一个支撑区，在这个支撑区你为什么要去做空呢？好吧，当然了，这个支撑区有可能跌下来形成一个双底啊什么的，但是如果说往下跌，你可以看到比如说1减去0.618也只剩0.382，也就是说利润空间非常的少。我为什么要去做这样的交易呢？我想不通啊，我就不做啊，不做。然后呢，今天它就在这个地方弹了起来，那我们看一看更小时间周期它有一些什么样的一些价格行为。我们看一看60分钟，也就是1小时图。那么你可以看到1小时级别，这是非常非常小的一个级别啊，它形成了一个什么钻石形态？什么？也就是说波动开始很小，然后慢慢变大。变大之后又慢慢变小，这种形态呢，通常是一个反转的形态。但是这个反转呢，我跟大家就说，这是1小时级别的，并不是说那种比特币从这个地方就要开始涨到什么，它只是1小时级别的啊，大家 take it easy 啊。然后呢，我们可以看看这个形态，你其实不用管它到底是一个反转还是说继续下跌，我们只需要去画好一些趋势线，比如说把它的边缘给它画出来，比如说这个地方呢。今天其实在这个地方是你可以看到这边呢就是一个钻石形态啊，这个底部你可以看逐渐降低，逐渐升高，然后呢这边出现一个跌破，当时呢肯定是很多人又要在这个边去做空，对不对？就是我当时有关注一下，就是这个时候呢是有人做空，但是呢做空的人没有以前那么多了，为什么呢？因为最近有非常多的假突破、假跌破，让很多人已经没有耐心了，对不对？很多人都已经自我怀疑了，怎么回事？我每一次突破我就进去，我就被止损，然后呢就会发现那个叫提阿菲罗那个博主，这个时候跟我做反向，他要赚到钱，怎么回事呢？然后就这个时候其实就是一个蛮无序的一个盘整，所以说你想去抓那种趋势突破，那么我觉得风险蛮高。那我当时呢有在这边关注跌破这个地方，至少停留了有半个小时。但是呢，好像做空的人比以前要小了好多啊，少了很多。所以说呢，它拉上去啊，当然有这些做空的人也会在这个地方去止损，然后价格会往上涨。但是呢，可能不像那种，比如说我在这边发现有，比如说有10个 billion，或者说，比如说就比如说有100个亿或者说有很多很多，当然这是夸张啊，这个你可能看，比如说看这个日线啊或周线啊，或者说有这样的级别否则的话你可以看到这边其实量不大量不大，然后呢这涨上去，我说如果说是一个假跌破，然后有个真突破。我个人觉得呢，这个幅度可能并不是那么大1小时级别，大家看看就好。就我个人呢，仍然是持有我的一个多单，昨天的这个多单都有一点下来，都有一点威胁到我的开盘价了，但是并没有然后它就迅速的又涨上来了那从目前来说呢，我仍然定义为它是一个盘整的行情。那这个呢是比特币。我们第二个问题就是有朋友问说比特币是不是出现了头肩顶形态？那么是出现了头肩顶形态，为什么不在这个地方做多了？说难道你有什么执念吗？比特币难道不能做空吗？不是这样的一个意思，不是这个意思，不是说有什么执念，但是我想要给你看一下的是什么？比如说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不是头肩顶呢？是不是头肩顶？也是个头肩顶形态，它为什么不在这个地方做空呢？有人在这边做空就是这个是你的自由，你想要在这个地方做空，在28000的时候做空是没问题的我蛮欢迎的，因为这个时候呢，给我们提供的流动性，我们要在这个地方去做多的话，那我们这个滑点就会非常的少，那也蛮好的。但是我想告诉你的是，头肩顶形态什么时候去做空呢？是确认跌破。也就是说，但是呢，你很多朋友他就总有各种各样的办法能够告诉你他已经跌破了但是真的头肩顶形态呢，我觉得就是水平位置的还是最管用的。水平位置你可以看到
它有跌破吗？它并没有跌破。如果说它确认日线在这个下面可以跌破，那我就那这个时候我觉得是一个蛮好的一个做空的一个点。做空的话，它到下面这样一个地方也有个好几千美金的这样一个幅度，所以说目前并没有跌破。当然呢，我不会在这个地方去做空，这是一个理由哈。然后呢，我们再来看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去重点分享的是什么啊？比如说这个呢是昨天我有跟大家就是说这个。看看这个呢就是道指啊，昨天呢我说它可能会继续往下跌，跌到0.618、0.66，那么今天呢它完美的插针到了0.66，在这个地方它还会不会继续跌呢？其实我并不知道，我也不是说到这个地方它就一定会弹起来，只是我想告诉你这个呢道指它到了我们的目标位，如果说你在这边去做这样一个指数的空，那么这个时候你可以考虑阶段性的一个止盈，但是我想给大家去看一看那个标普500，那这个呢 SPX 标普500，我们来看一看它出现一个什么情况。你可以看到从就是2020年的3月份，从那个新冠疫情出来之后，出现了一个312暴跌，美股出现了好几次的熔断，对不对？然后呢，它就一直在涨，一直在涨，一直在涨，涨了之后，你把趋势线连接起来，你可以看到它目前出现一个什么？有接近1年、2年的这样一个上升趋势线出现了跌破，那这个情况就不太好。现在呢，我并不是说这个地方你一定要在这个地方去做空了，为什么？因为它目前呢正在测试这样的一个底部，也就是说，我们确认它出现了一个颓势是怎么样的一个颓势呢？比如说，如果说趋势线非常关键的日线级别趋势线跌破了之后呢，而且把前低点，甚至你保险期间，你把这个前低点画在这里，好不好？当然了，你画在这里也可以哈，就这个就看你自己随便。然后呢，如果说它跌破日线跌破，而且收在下面一根完整的日线跌破，而且呢想要测试回来。但是并没有成功，然后继续往下跌。这个时候我就想告诉你，从技术面来说呢，美股可能会进行一个深度的一个回调。那么比特币跟它是有相关联性的，对不对？因为我们这个频道主要不是讲股票的，那么比特币跟它是有相关联性的，可能会带动它继续下跌。但是我们要关注这样的一个，明天的话，我就想要看一下明天它会怎么样，会不会一个有效的弹起？如果有效的弹起，那我想告诉大家，这个短期的这个危险的可能解除。但如果说这个黄线跌破，然后确实还完全的收在下面的话，我就觉得不太好哈，不太好。这时候美股呢，你可能也得悠着点哈，而且我想跟大家去说就是说，那很多人说，那完全跟美股一样吗？那美股涨和跌其实不是这样的。你可以看美股，它其实这2年它其实都一直以这种幅度往上涨，但比特币不是这样，它还是有涨有跌，有涨有跌。所以说它们有一定的关联性，但不是说它这边跌下来，然后比特币就直接就归零，然后跌成什么样子，有一定的相关联性，但是不是完全一样。很多人就说他们是完全一样，怎么会是完全一样？你把这个和比特币拿出来放出来看，怎么会是完全一样的呢？不太可能哈。所以说我个人呢，还是更倾向于说主要去分析比特币它目前它自己的一个走势是什么我真希望说这边呢有一点像个火箭，然后这边喷射器然后往上面走，也蛮不错的。当然呢，如果说跌下来的话，那我跟大家就讲过，我在很低的价格有挂很多比特币的买单，那如果能成交的话也蛮好，因为我根本不是想要说今年就是说比特币涨到10万、20万、300万或者涨到100万，然后我把比特币卖掉，然后今年呢就怎么样，我没有想过说我今年呢资产再翻个10倍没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就是想着说你持有比特币那是一个长期的看好，而且呢就这样留着没关系，好吧？那今天呢就更新到这里。最后呢，想跟大家说，这边是我的注册链接，你可以用它注册 Bybit， 这是我用的交易所。在这种就是无人问津的时候呢，那其实是一个蛮好的一个时机。就像比特币在28000的时候呢，其实那个时候呢，我当时好像是有推荐大家去注册币那或者说推荐大家去用一些，比如说网格交易，但是那时候没有人感兴趣，也没有人去注册。但是那个时候其实是一个最好的一个做多的时机。等到涨到5万、6万的时候，其实有时候呢，很多人就会有开始去办好他的账户这个时候是不是可以做多啦？这个时候是不是可以什么？但是你已经晚了呀，你这个时候你就已经是一个FOMO的情绪了，对不对？所以说一定要去就是说什么时候是一个无人问津的时候，那就是
现在就是这样的一个时候，所以说我们可以这样子去关注一下，好吧？那以上内容呢，都不是任何类型的投资建议，只是我的个人心得分享啊，就是说你不要把它当成投资建议。我希望你是用TradingView 的这个就是模拟交易来去训练一下你自己的一个水平，好吧？今天呢就到此为止，然后我们点个赞哦，明天再见，好，拜拜。